好，各位经销商伙伴们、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准时来到我们复合商学院的直播现场。我是来自于凤凰商学院的廖树生，我在莫斯科向大家问好。今天我要跟各位分享的主题是关于我们在邮箱里面很多一些经销商客户的一些咨询问题的解答。那么这个在今天开课之前呢，我穿插一下关于目前我们公司很多一些政策以及一些通知，我今天给大家做一些报告。那么我要首先要向大家通告的第一件事情，是关于我们积分商城的一些事情。积分商城，能听清楚吗？克里斯蒂娜。就是关于我们公司网上积分商城的一些事情。很多经销商都清楚，在目前在报单的时候呢，我们公司会免费赠送我们经销商很多一些积分。那么我们公司呢，也在不断的完善关于积分商城的服务平台。能够让我们所有的合作伙伴，我们的经销商伙伴们，通过积分商城得到更优惠的一些产品，或者更方便、更便捷的一些产品。那么，所以呢，我们需要我们所有的经销商伙伴们经常来关注我们的积分商城。好，这是我们讲关于积分商城呢，希望大家我们的经销伙伴们经常要去关注。那么，接下来我要通知给大家第二件事情是关于我们。这个应试网上直播的时间，跟这个频率的一些调整。那么现在大家都知道，我们随着这个疫情的这个解禁，各个地方的政府呢，也逐渐放开了这个对这个新冠肺炎病毒疫情的这个控制。大家呢就开始复工复产了。那么我们很多的经销商伙伴呢，外出流动的这个次数也更加的频繁。那么我们公司呢，这个我们商学院跟我们的市场部门呢，经过协商，我们决定在8月份开始，我们每周三的下午的1点钟，莫斯科时间下午1点钟播一次。
那么把原来的每周一跟每周五的直播的这个课程呢，我们啊给予取消。那么很多一些经销商可能会带来疑问，为什么我们要每周取消周一跟周五呢？第一个就是我们啊，这个疫情的解放以后，我们各个大办处、各个分公司呢，逐渐会增加一些网上招商会的一些内容。那么我们商学的老师呢，更多的时间是在配合各分公司、各大办处的一些网上招商会。第二个呢，我们这个商学院在这一段时间在进行网上的一些经络通手法的一些培训。那么应我们市场的需求，我们每个星期培训的频率、培训的次数会增加。所以呢，我们减少了应试直播的一些次数，那么增加了我们在字母里面的经络通的培训的次数。希望我们所有的经销商伙伴们能够理解，并且呢做一些先导。那么大家记住了，是从八月份开始，我们应试的直播间每周一次，在星期三莫斯科时间下午一点。那么我们在字母的这个经络通手法培训呢，我们会增加一些内容，接下来中级班也会不断的开设。具体呢，你可以咨询你当地的代办处以及分公司的经理。好，我需要通知的第三项内容是关于我们结合经络通培训的经络挂图。我们在经络通培训的过程当中，很多的学员反馈我们老师讲了这个经络上的很多的一些学位，那么很多学员呢，他记不住这些学位的位置以及它的名称，那么我们商学院呢就特别印制了这些挂图。
那么有需要这些挂图的人呢，你可以也可以咨询我们代办处各个代办处以及我们的分公司经理。好，这是我们今天给大家这个通告的这个三项通知的一些政策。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关于这个邮箱里面很多一些客户我们的伙伴们有关的咨询的一些问题，我们接下来给大家做一些解答。那么我们同样是通过我们一起来学习来了解有关于一些问题，可能是你刚好要咨询的一些问题。那么通过这个学习以后，你就把你所需要咨询的这些疑问就解决了。那么也有可能，当然也有可能我解答的一些问题不是你所需要咨询的问题，你可能还有一些其他疑问。那么我们在课程结束的时候呢，我会留一点时间给大家进行咨询解答，现场咨询解答。如果说我们现场咨询解答也不能满足你的需求的话，你也可以在我们公司的邮箱里面来进行咨询，老师会定期给大家做一些回复。并且在以后的直播现场的时候，我们每一位老师都会留一点时间给大家现场咨询。好，我们接下来来回答第一个问题。这个问题是来自于沙岩斯克城市的一个经销商提问过，他把经络通能不能使用经络通对这个食道的突出、腰椎前盘的突出以及手上跟身体上的一些脂肪瘤有没有帮助？并且这位经销商还问到第二个问题，就是有一个患者2年前得了心肌梗塞，他说要多长时间以后可以开始做经络通。那么我们关于经络通这个对一些常见的一些疾病或者一些亚健康问题呢，我们起到很好的一个调理的效果。老师经常会讲到有关于骨关节疾病。
那么关于骨关节疾病，比如说椎间盘突出是非常常见的一种骨关节疾病。那么在于很多的人在吃各种的药物或者吃各种的一些保健品，针对于椎间盘突出效果不是很明显的。那反而运用经络通来对于椎间盘突出来调理，效果是更加明显，是非常好的。那么至于用什么怎么样的一种手法，我们在中级经络通中级手法培训的时候，老师专门有针对这个腰椎间盘突出的这个手法教学。啊，第二个呢，他问到有关于脂肪瘤能不能用手上跟身体上出现的脂肪瘤能不能应用经络通来调理。那么针对于这个脂肪瘤呢，我们首先要求你要在专业的医疗机构里面来确定你这个脂肪瘤是属于良性的还是恶性的。如果是属于良性的，那么你运用我们这个经络通是可以调理的，而且呢效果是非常好的。如果是恶性的，我们就不建议你，还是要到专业的医疗机构里面去治疗，或者是用手术各种一些方式。第三个他问到的就是两年前得了心肌梗塞，那么要多长时间以后可以做经络通。我们一般是根据你这个病人的体质以及你的身体的一些状况啊，一般你已经两年以后前得的，现在是可以做经络通了。那么在操作的过程当中，你一定要根据他的身体状况、你的年龄状况以及他疾病的严重程度来调节他操作的时间跟强度。好，这个我们把这个经销商提到的问题我们解答完毕，接下来我们解答第二个问题，就是更年期的期间应该使用哪些的产品，以及他问到减肥最好的产品有哪些。那么关于女性更年期的这个调理呢，主要是针对于内分泌方面的一些调理，以及它钙流失方面的一个补充。
所以呢，针对于更年期的这个女性调理的产品，建议使用薄荷口服液、三清、灵芝和海藻干。这是我们建议用的一个产品。第二个呢，他就也问到，就是减肥用哪些产品最好？那么关于减肥呢，我们复后养生研究院今年特别推出了一个减肥科学减肥套餐。那么老师呢，专门针对于这个科学减肥套餐也讲过一堂这个专业的课程。那么这个套餐里面呢，主要的有三款产品，一个是我们的次梨固体饮料。第二个是植物纤维饼干。第三个产品是我们的玫瑰寡糖。那么如果说我们有听课的时候有听我这个在上一堂讲这个科学减肥套餐的朋友都知道它的使用的方法。我们只需要每天早上跟晚上喝这个泡一包的这个次梨固体饮料。那么每天中午跟晚上用这个植物纤维饼干来进行科学代餐。那么晚上呢，用我们这个这个玫瑰寡糖来调理我们人体的胃肠道。只要你坚持每天按照我们公司规定的这个方法来应用的话，你在短时间一星期之内，你就会起到一个非常明显的效果。我希望我们现场的朋友，如果需要减肥的，记住我们这个套餐。好，这个接下来我们回答第三个问题：一个女人中风后遗症出现了半身瘫痪，瘫痪的人，那么康复期间最好用哪些产品？除了用产品以外，还有没有其他的方法？那么同样也是一样，针对于中风偏瘫患者，我们建议你在医院里面一些规定的一些药物治疗的过程当中，最好用的一种中医的一种理疗方式是最好的，结合在一起。那么中医的理疗方式呢，最好的一种方式就是我们的经络通。它可以针对于这个偏瘫中风偏瘫患者康复期间的这个肌肉组织骨骼进行很好的一些康复。Например, с
мышечной системы, с костной системой, точно так же хорошо регулирует такие проблемы, как паралич. 它可以防止你的肌肉的萎缩，能够强壮你的骨骼。 И точно так же он хорошо регулирует такую проблему, как атрофия мышечная и, естественно, проблемы, связанные с костной системой. 那么使用的时间跟它的强度也是根据这个病人的身体状况以及疾病的严重程度来进行调节。 Время тянется биоэнергорегулятор и интенсивность, конечно же, подбирается по состоянию здоровья человека, то есть по возрасту, по его состоянию здоровья на данный момент. 那么针对推荐的使用的产品，主要按调轻补的这个原则来做。 Итак, какую продукцию стоит посоветовать? Продукция должна быть, скажем так, в комплексе регуляция, очистка, восстановление. 可以推荐使用复合口服液、三清口服液、海藻钙。 好，接下来我们回答第四个问题，是来自于乌克兰市场的提问，他问到我们经络通 3.0 版本这个手套跟超声波探头的区别在哪里？ ，我们知道我们，如果说有经络通了解经络通3.0的伙伴们知道，他除了以前的这个手套以外，还增加了超声波探头的这个功能。那么简单的讲呢，它手套跟探头超声波探头，它最大的区别。 使它的输出的这个功率大小不一样。Итак, если еще проще объяснить, то разница между перчатками и ультразвуковой насадкой заключается в мощности. 我们用这个手套呢，这个导电的手套更适合应用于理疗， 我们的养生理疗，或者说一些疾病的辅助的调理。 那么我们超声波探头呢，更适合运用于我们皮肤的美容，还有呢皮肤的一些表面的一些护理，是起到更好的效果。 所以我们经常讲，我们拥有了这个经络通3.0版本，就让我们全家人以及你自己获得了健康和美丽。 那么还有呢，我们要强调，我们这个超声波探头，它的超声波呢，就是根据美容方面来进行研发的。 它是非常安全而且有效的。那么大家会问到医院里面的一些超声波，它是专门针对于治疗疾病和诊断疾病来研发的。医院里面的超声波，医院里面的超声波的设备是针对于治疗疾病和诊断疾病来研究的。 所以呢，我们这个经络通这个超声波探头跟医院里面的这个超声波是不一样的。 好，接下来我们回答下一个问题，有问到经络通 1.0 版本跟我们经络通 3.0 版本，除了超声波以外，有这个探头以外，还有没有其他的区别？ Далее, следующий вопрос заключается в том, что чем отличается биоэнергомассажер первый от биоэнергомассажера нового поколения?
поколения третьего, кроме ультразвуковой насадки, есть еще какие-то другие отличия? 那么我们金乐通 3.0 版本呢，是在金乐通 1.0 版本的基础上进行的全新升级。 Итак, в первую очередь вы должны понимать, что биоэнергомассажер нового поколения – это усовершенствованная версия биоэнергомассажера 1.0. 那么它既有更加的科学，而且更加的安全舒适。 Она еще более безопасна, она еще более научно, скажем так, подкована, научно основана. 让我们这个体验的人会感觉到体验感更加的好，而且效果更加的明显。 那么还有呢，有问到它里面的一些电子的一些参数有没有区别？我们呢在产品的每一款产品的说明书上都有详细的讲解。 所以呢，购买我们这个金乐通这个仪器的时候，每一个人就必须首先要详细的阅读我们的产品说明书。 好，接下来我们回答下一个问题。 就是说，有些人在做经络通美容的时候，如果脸上打了玻尿酸或者是有硅胶一些假体，问能不能使用超声波探头来做，还有没有其他的一些禁忌症？ различного рода имплантанты можно ли делать сеанс биоэнергорегуляции с ультразвуковой насадкой? Какие еще есть противопоказания? 那么我们老师在讲解超声波探头关于美容方面的时候，老师经常会讲到他的注意事项和禁忌症。 Итак, не забывайте, когда лектор и специалист рассказывает об использовании ультразвуковой насадки во время обучения, он всегда говорит моменты, на которые необходимо обратить внимание, а также говорит о противопоказаниях. 有明确的规定，比如说有这个硅胶，或者是这个注射了这个打了玻尿酸的人是不可以做的。 Например, есть определенного рода правила, при которых нельзя использовать ультразвуковую насадку, а именно при уколах гиалуроновой кислоты и различного рода имплантантов, силиконов нельзя использовать ультразвуковую насадку на лице. 并且呢，你在脸部做了一些其他的手术，比如说眼睛的手术、鼻子的手术、嘴啊还有牙齿的这些手术，刚做完，你在做的过程当中也是要慎重去操作。 那么在这边呢，我再次把关于超声波探头在操作过程当中的一些注意事项给大家讲解一下。 第一个就是我们这个超声波探头在操作的过程当中，我们首先要保证我们的超声波探头的表面是非常干净的。 第二个呢，我们在使用超声波探头，一定要结合我们公司推荐的一些介质，比如说我们的导入凝胶。 大家千万不要把超声波探头干的在脸上来进行按摩，或者说来提拉，也不能用我们普通的这个按摩膏来进行这个当做介质。
моей кожи ультразвуковую насадку. Ни в коем случае нельзя делать ни массаж, ни подтягивающие действия. Далее, точно так же нельзя использовать обычный наш массажный гель, который мы наносим на спину, на лице. 第三个，我们每一次做的时间不要太长，我们一般脸部做的话，一般是 20分钟 到 30分钟 之内就可以了。并且呢，做的频率也不要太频繁，我们一般建议美容护理一周做一到两次就可以。 当然，针对一些严重的一些问题性皮肤的调理，你可以根据你的身体这个皮肤的情况，适当的来进行增加减少。 那么还有一个呢，这个超声波探头在做脸部的时候，一定要避开这个眼球啊，不要压在这个眼球上。 那么还有关于这个超声波探头的一些禁忌症跟注意事项呢，你可以参考我们这个经络通手套的一些禁忌症跟注意事项。 好，接下来我们回答下一个问题，就是超声波探头可以给小孩子做吗？从几岁可以开始做？ 强度是多少？这个是问题。 我们前面已经讲过了，我们这个超声波探头主要是针对于美容方面来进行研发的。 那么一般小孩子的皮肤是属于中性皮肤，而且是非常好的，我们一般不建议超声波探头在小孩子的脸上来进行使用。那么至于经络通，比如说经络通的一些调理，我们在产品的这个。 讲解这个禁忌症的时候，有经常有讲过，8岁以下的儿童不建议用经络通来进行理疗。如果说确实要理疗，必须要有大人或者他的监护人在场，他可以。 好，接下来回答我们这个邮箱里面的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关于超声波探头跟我们的徒手按摩有什么区别？ 可能很多的人都接受过，在专业的美容院里面，或者是在其他地方接受过技师用徒手在你脸部按摩的一些手法。 那么徒手按摩呢？它只是针对你的皮肤的表面来进行按压。 它没有办法从根本上改善你身体皮肤内部的一些细胞的老化问题。
тоже и нет возможности изменить эту проблему, как-то повлиять, отрегулировать ее. 那么我们用超声波探头呢，它的渗透力非常强，它可以激活我们皮肤深层次的细胞的活性。 所以呢，我们利用超声波探头来进行美容，肯定比徒手按摩效果是好很多的。 如果说徒手按摩不是非常专业的人士的话，他可能会不单是没有很好的效果，甚至会更让你的脸上的皱纹会更加的严重。 好，那么接下来我们还剩下十五分钟的时间给大家做现场咨询解答。 如果有需要咨询的，抓紧时间在我们的屏幕的下方来进行弹幕上来进行咨询。 有吗？没有，暂时没有。暂时没有啊。轻音乐，放一点轻音乐。好。那个好声波的强度一二三有什么区别？好，关于这个我们的经络通上的超声波探头，它的强度分为一档、二档、三档。 那么它只是指探头表面的温度的强度。Смотрите, вот интенсивность 1, 2, 3 у ультразвуковой насадки. В чем будет разница? Разница будет в теплоте поверхности ультразвуковой насадки, то есть будет меняться ощущение теплоты. 它这个一档、二档、三档不代表我们超声波探头、超声波的输出的功率。 那么这个温度的这个强度呢，是根据你的皮肤的适应能力，你可以选择一二三它的温度。 如果说他身体里面有异物，我们在讲解的时候，老师经常会提到身体有异物，如果有钢板，我们是不建议进行来操作的。 就是他身上有钢板、钢钉这些，我们都不建议操作，他会疼痛的很厉害。就是那个部位在操作过程当中，他在疏通经络的过程当中，他会疼痛的非常厉害，他难以接受。 那么如果说你的操作不当的话，严重的人他可能会导致他的钢板移动，或者钢栓、钢板产生移动，对他身体会产生一些意外，所以我们不建议操作。 почему еще также не советуем? Есть еще вариант того, что может быть какой-то идти
снижение имплантанта. То есть тоже не нужно будет сеанс биоэнергорегуляции делать из-за этого. Хайонага чхути да ляо. Шипуша яо кинь хансо. Сама? Нага чхути ли ляо ши ли ляо. Чхути да кайбэй ли ляо. Кайбэй зима ла? Уамэн да ли ляо джу ши чи тен, дуй ма? 我没听清楚。 开背理疗七天是什么意思啊？ 我继续， 是不是要紧张说， 不是几天， 比如说10天， 14天。 啊对对对， 就是我们叫调理的周期， 我们一般来说， 一个周期是七天， 那么七天完以后要休息2到3天， 接下来进入到第二个调理周期。 Смотрите, по поводу курса базового сеанса. Один курс это 7 дней. После 7 дней у вас 2 дня отдыха. Далее второй курс такой же 7-дневный. 7 дней проходит, 2 дня отдыхаете. 那么这个调理周期呢， 也是根据这个体验者的身体状况， 以及他的疾病的严重程度， 他的年龄， 来进行适当的一些调整。 И точно так же, далее, курс полностью подбирается, также индивидуально, то есть по состоянию здоровья человека, по возрасту. Хайонага甲状腺肿，甲状腺肿，甲状腺结节或者甲状腺肿瘤或者这些等等都可以应用经络通的，没有问题，但是它的强度跟它的时间要做一些调整。 那么在做的过程当中， 最好还要服用我们公司的口服液和灵芝。 你说什么？ 减肥套餐是不是？啊。 我们一般来说是建议你一开始做一个3天或者是连续服用7天以后，你就为第一个周期，你能感受一下身体的变化。然后接下来你就根据你的适应的能力以后，你进入到第二个周期，可以进行14天的一个调理。 Ощутите на себе данный комплекс. А далее по точно так же индивидуально, то есть по своему состоянию, как вы ощущаете себя. Чего шоутхао? Хуй пухуй, я хуй чонага мэйжон шоуфа. 手套做美容手法呢，是有些人会感到有点刺痛，在操作过程当中，如果不是很熟练的话，会让我们的体验者感到不舒服，会脸上会有刺痛的感觉。 所以呢，我们现在超声波探头呢，建议用这个来做，就让体验者感觉非常的舒服，而且效果很明显。 所以当然，如果用这个手套来做美容，如果说你的手法非常熟练，你做的非常好的人也是可以的。
那理解。老师从底座也可以做超声波通那个美术手法。我刚才已经有回答了这个问题，就是我们超声波探头主要是针对美丽来开发的，所以说我们一般来说，你是针对你的皮肤有问题，问题皮肤，或者说你是属于中老年人、中年人以上啊，你就可以针对皮肤的保养来进行操作。Ультразвуковая насадка у нас для работы косметической техники с лицом. То есть, если есть проблемы какие-то с качеством кожи. В основном это касается... 所以针对一些小孩子、儿童，我们不需要，一般不需要超声波来进行美容。Это касается больше людей, которые подходят вот ближе к среднему возрасту и выше. То есть, маленьким детям мы не делаем.